继续来关心德佳乡的消息。嘉义县日安德佳社会福利服务中心21号盖牌，这是借用龙湾国小活动中心整修完成，提供社区民众近便的整合性服务，建构紧密的强化安全网，达到以家庭为核心、社区为基础的目标。21号盖牌活动是由龙湾国小舞蹈团以及多支队展开序幕，为社福中心迎接好彩头。县长王宗良、立委陈明文、德佳乡长詹良铁、社会局长李正业以及社区民众共襄盛举。这些社会问题交社会矛盾，一定要透过政府的制度来面对跟解决。啊，这是政府的责任。所以我常在讲，啊，比我举一个咧，老人照顾。今仔日如果若是这个老人照顾，规个德佳乡敢若五户出问题，那呢就是安怎？好好啊，去来处理这五户就好。但是到尾啊，我甲讲是啊，这个啊，1000户出问题，那咧就毋是啊，用啊人的关系就我都解决，爱用制度。所以啊，它已经变成是一个需要面对一个制度的问题。那所以啊，咱嘉义县遮尔啊宽，所以足侪人要寻求社会协助的时阵，一逝路变去到所有啊县政府较受限。所以啊，咱即马这个福利服务中心。咱未来嘉义县有4、5个，那希望就近会当替大家服务。我想这个大概是基本对嘉义县的啊，这个啊啊服务的系统啊，一个舒克。挽救一点嘛，再搁甲咱加一点，这点代表着咱德佳乡交咱啊梅山乡哦，就近咱这山区的乡民要申请的福利，真代表啊德佳乡亲向阮县长交社会局长讲一声感谢，谢谢你。以上哦，咱的国家、咱的德佳、咱的嘉义县、咱山区的居民，社会福利能提升、能进步，明天会更好。谢谢大家。这是借用龙湾国小活动中心整修而成，来提供到社区民众近便的整合性服务，建构紧密的强化安全网，达到以家庭为核心、社区为基础的目标。山区民众路途遥远，无简单，会使找到社福相关的资源服务。立安德佳社会福利服务中心的成立，提供近便性的福利咨询。最新新闻，蔡文东，德佳乡采访报道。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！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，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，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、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，让您带着走，一次满足所有需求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，请快去下载哦！旺 TV 数位电视。